观众朋友，这人讲寒天是寒浅浅，春天是厚薄阿面。我讲就在这个时阵，拄只日头阿个赤呀呀的天气，这讲避面，迄马上现说避面。只看到这一时间，规两个天黑是甲乌云压顶，随后一张青光火就安尼哗啦啦啦啦啦啦，安尼凄凄叉叉滴滴斗斗的直透路无停。看到这番情景，这梁山伯甲祝英台，因两人是安尼手牵着手，就安尼雄雄公公的走去到一个山洞内面避雨。但是因的衫裤也拢被这张突如其来的大雨是压甲湿糊糊。忽然间，只听到河边一阵又一阵轰隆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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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啪！一个无张无敌的车雷。是来得太过突然，这本年就真无胆的祝英台，一看到这一番情景了后，一时间是哀甲大母细声，会惊甲规两个人是甲安尼细细喘，就暗暗的去抱踮咧刘三伯身躯顶，真久也唔敢做声。